然后嘞，他就开始蛊惑百官，让大家支持他，他上下其手。然后嘞，有人就提议王莽当政，他不，他永远是推脱的，他不接这个政权。为啥？有点像曹操啊，赐酒席不接政一样的道理，因为他有更深的计划。这计划在什么呢？当百官跪在皇帝的朝门面前跪三天，祈求王莽当政的时候，那就是他目的达到了。那这人哪来的？几百人跪在朝堂外边祈求王莽当政，我告诉你，我个人的解读，他花钱买来的人。当时的西汉已经走入末年了，皇上无能，昏君。那大家一看王莽的这个人气这么高啊，就让他接政，他不。古人有句话，三上让啊，三推脱。他迎合了古代三上让三推脱。然后下边的人跪着的人估计不起来，我不知道跪三天是什么结果，整个朝廷都沸腾了，接吧。他让三回他就不让了，然后接掌政权。然后王莽接掌政权，改国号为新，那个时候不叫汉了，一定要搞清楚，他接掌的政权叫新，新朝成立，他成为新朝的皇帝。然后大肆改革，他改革跟社会主义一样，就是万民同庆吧。他制造的钱币啊，各方面大家分了。但是这是人类社会走的方向吗？不是。所以刚开始过了几年好日子，真的过了几年好日子。但是别忘了，国家的充盈跟国库的 GDP 跟国库的产值是有关系的，你不能乱撒币啊，你乱撒币谁都受不了，哪个朝廷也受不了。他当时他使用的国策就是杀土豪祭平民，跟今天一尊做的一样，杀马云杀马化腾，你等着看吧。王莽的新政已经开始了，他杀土豪祭平民，但是这绝对不是万全之策。一个朝廷它的发展，它的 GDP， 它的国民生产总值，总是有一些出类拔萃的人士带领着国家发展和奋进的，对吗？但他不，你有钱我就宰你，那到最后谁还发展经济呢？所以王莽兴亡了大概十年左右吧，然后就滑坡了。这个滑坡是他控制不了的，所以他所做的一切社会主义的雏形到最后走向崩溃。所有的人都是懒人，所有的人在等你发钱，你有多少钱发？要么你印，要么你造，过去是铜币，要不造金币银币，你造得出来了，这个时候国家就出现危机了。而他不认为，他是最早的社会主义形态的一个创造者，但最后国家濒临崩溃。按道理来讲，国家只要诞生国民生产力，那就是国民生产总值简称 GDP， 那应该是谁创造的多给谁的多，对吧？你不要在这儿平均，一平均就完蛋了。因为干活的人他不满足了，不干活的人他高兴了。记得这个分配一定要公允，这个公允是王莽不懂的。我说了，他是社会主义的雏形，他觉得大家平分，那对于创造更多的人他乐意吗？他一定不乐意。所以最后搞的能创造 GDP 价值的这些富豪们，这些利益集团们，他们没有任何性质。所以王莽的新政造成了干活的不干活的都有大锅饭吃，大家都高兴，没意见，好啊，反正大家都有饭吃。结果呢，走到最后大锅饭开不起来了，
国家矛盾四起，这个时候利益集团跟利益集团产生了矛盾，然后政权受到威胁，然后全国的战乱就开始了。各大利益集团纷纷揭竿而起，西汉末年的武装斗争开始。这个时候诞生了一个人，叫汉光武帝刘秀。我一定要告诉所有的家人，不要认为东汉是西汉的延续，他根本没关系，一毛钱关系都没有。刘秀跟西汉的刘邦家族连一点血脉关系都没有，他只是为了政权的缘故，他沿用了汉的国号而已。东汉非西汉，西汉非东汉，我再说一遍，我查证过。所以东汉政权的建立，那来自于汉光武帝刘秀，但是他跟西汉没关系。不要告诉我西汉刘邦家的子孙造反了，不是，真不是。王莽死得很惨啊，王莽政权灭亡的时候，起义军攻入皇宫都没有人护着他，然后他的头被斩落，砍了他的头，然后说放哪儿吧，有人说拿油漆给他灌上吧，因为这个畜生毁灭了汉朝，好像最后把他的人头摁到那个油漆里，然后油漆长期浸泡以后就形成了一个跟外界的一个隔离层，大概就是今天的木乃伊，可以这么理解。后人又过了几百年，有人找到过这颗头啊，但是今天在哪我不知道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这小子干的这一切，王莽干的一切是最早的共产主义的雏形，以失败告终。全民均贫富是扯鸡巴蛋，我再说一遍，均贫富是扯鸡巴蛋。我们从汉朝往早了说，历朝历代造反不都是分田地均贫富吗？哪一个朝代不喊这个口号，分田地均贫富，贫富能均等吗？自古以来能者多劳，认同吗？如果平均，那能干的人不干了，你让那不能干的人能均吗？这是个悖论，这是个笑话。希望所有的家人不要相信古人造反的口号，它叫分田地均贫富，其实都是扯淡。历朝历代的地主怎么诞生的？我告诉家人们，他会经营，他有一块土地，让雇农佃农帮他耕种，然后呢土地产生了粮食他能卖钱，然后在交易当中获得更大利润，然后他就想再买田地，然后让更多的雇农佃农帮他来耕种，然后这一切就在于运作运行当中。因为地主都是聪明人，雇农佃农都是笨蛋，只会干活没脑子的人，这是历史真相。如果他会运作的话，土地越来越多，佃农雇农越来越多，难道不是吗？